谁说我没有用武之地的？来，只要你肯干，就有干不完的活。哎呦我的妈！吃奶的力都用完了嘛哈？不好搞哈。这次呢，先把它修头母啊，马上就把它修剪好了啊。就这样修理哈。哎呦我的妈！氧气就快没有了哈，还搞好一条沟，不是很好搞啊。嘿